去庆祝建国百年的 MV， 也能够一百年。十五分钟，如何磨合个各位引起气态风波，伊人也提出的改版方案，为今日为两分钟的客家各位。今日提新北市三重区的空军一村来翕 MV， 各位就是托个开创客家流行音乐的歌手吴胜志的作品，很多模样。同时替各位直播也今日三国演书，我来呈现客家音乐之谜。用电池的录音存做背景，由客家歌手王连玉做音乐顾问，制作团队含有强的同有名的客家歌手管林子、陈松老小演员参加 MV 的录制，加着做地太轻松，唱出客家歌位模样，也跳吴胜志创作的歌曲，同做其山歌风格无共用，含开创的客家流行音乐之路，同有代表性。哎，你系做新的客家音乐嘅创作嘅人咧，吼，嗰种山歌嘅叫做带青葱腰啊，所以呢，无缘这首歌就当次演的就入来嘅。佢第一只来写来唱嘅客家流行歌，所以因为唱家嘅原来嘅作品啦，是有一张特别的意义在里边。由十四分钟按长嘅原版 MV 演了一百年。也客家的强强的两分钟的客家歌曲，同时每讲一百三公演数。百年 MV 制作团队希望透过传统同流行音乐的结合，来表现客家音乐之谜。它有创新的元素，也有就是古客家歌的元素，就新旧融合的一个创新这样子。就希望所有客家的乡亲听到，就觉得这就是我的生活。由十六分钟暗藏的新版 MV 演了一百年，从委托声乐出版社到时间单唱头 MV 当中，困难到做其他人顺谱的生发情形。同时，每说明的头演了一百年 MV 当中，没有下架的毕业。核心文翻开上王子涵新北市报道。